another sound. This is a part 3.你的歌，啊天上什么东西响啊？很大声啊，很吵啊，睡不着觉。为什么天上很吵啊？你知道为什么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你看看啊，我也不知道什么东西天。我看那个天上面有没什么东西，很大声啊。你看看是不是很大声啊？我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啊。我睡不着觉，你睡不着，谁也睡不着觉。什么东西响啊？我也不知道啊。你看，有响啊，那天上有响啊。我没看过这个东西，天上很响，不知道是哪里来的那个响，不知道是哪里响的，很大声啊。从哪里来的？我也不知道。谁也不知道是从哪里来的。我看那个天上面，我看那个天上就是说，在这边来的，那边来的，左边来的，右边来的，不知道哪来的。很吵啊！天上是很吵。那是对的，天上是很吵。哎呀，又响了！你看，这天上没什么东西，这上面有云彩，也没有什么别的东西，我没看见什么东西响，没有飞机，也没有 train， 也没有那个jet plane， 没有什么那样子的东西响。我不知道什么东西响啊，很大声啊！我刚才今天我打，我跟今天打，
打电话，他们说他们也不知道什么东西响，很大声啊！为什么很大声？我也不知道，从哪来的我也不知道啊。因为天上是很大，不知道从哪来的一个枪，很大声啊。What's that noise? It's loud and strange. It's like a dinosaur coming or something. I don't know what it could be. Like very, very loud.